一博，你平常有时间会？没有，没有。啊、哦，好好好，可怜的孩子。但上次就跟峰哥我们一起不是去漂流？漂流那一期。今天呢是我们天天向上我的祖国是花园伪装者系列的第四来了，兄弟们在领略祖国大好河山的同时呢，现在已经是三战两败，三战两败。导演组现在欣喜若狂，为了节目的效果，老赢没意思，老赢有什么意思，得输一输。今天在节目的进行过程当中，我们会随机的设置伪装者的线索，导演组现在信心爆棚啊，都给我们线索了，都敢，就是哎呀，不给你们线索怎么猜得对嘛。那你们对这一场有没有信心？当然没有。那么的自信。王一博呢？一半一半吧，谦虚了很多。之前是很有信心的，我就选扑克牌。好，来拆开看一下，看谁是卧底。好，现在六个人当中已经有了本场的卧底了，到底是谁？你是卧底吗？真诚的说。不是。能信吗？可以信。第二个夫妻是假的，我感觉第二个夫妻是假的。两对夫妻肯定有一对是假的。对，不可能有两对夫妻都是真的。好了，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到底四组人当中谁给的线索是真的呢？三，我感觉这条我假的，对不对？假的，因为这太容易是真的。二，没错，我觉得第一对是真的，不对，我认为他们是假的。我觉得他俩是真的。康哥，wait second。一博说，我们认为那个夫妻是真的，真的，别人是假的。酒醉的蝴蝶，对、永远逃不出花花的世界。哎呀，好，都确定了啊！兄弟团选择的是花花的蝴蝶，真相团选择的是红红的萨日朗，正确的就是三二一，蝴蝶。最后一秒钟，一博，哇，好厉害！一博，你怎么看出来的？他对看夫妻这一方面非常厉害。你们俩结婚。来，王一博先生，请问你为什么一眼就看出他们是夫妻？因为感觉那一对不像，然后但是总得有个真的吧，就觉得这一对。哦，这个逻辑可以的，逆反式心理。接下来把线索拿给我，好，我也不看。来，兄弟团，偷偷的去看线索，我给真相团看。哇，像，我就觉得他俩长得特别一模。这什么？我不是。哎，不是啊，怎么了？这个线索给了跟没给一样。可以。那我看看，这什么呀？待会儿要破解，就是有一个数字。嘿，哦，不能说。至于那么神秘吗？哎，我跟你说，先记住，有可能在接下来节目的进行过程当中、哦、会出现。李福光，哎，哦，为什么？直觉，就是直觉。王一博的直觉叫王一绝。哇，王一绝啊，一绝。潮米奶茶，这是我们老家的呀。太好喝了，好喝吧？嗯。哇，王一博又被这个奶茶给迷上了，这个太好喝了。啊，然后
然后是我，然后第三个转球，然后转一个圈，最后一次传递。再来一次，预备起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前锋，请说出这条线索是什么。我想哭，但是哭不出来。感觉一，你是风儿，我是沙，缠缠绵绵到天涯，就这个了。小华，请问他们猜的线索是对还是错？完全正确，完全正确。我厉害吧？哇，这个好哇！这都能赢？缠缠绵绵，那不就刚才拍照缠缠绵绵吗？他摆的那个第一个姿势，感觉不像拍照，但是感觉像一个舞。要不然他一直为什么非要很标准的去演那几个？对，好几遍。对对对对，可以可以。对，然后半遮面那个应该是六，哦，半还有一个四，是不是？四有可能是不是遮面？对对对，四，四这样遮。三是怎么来的？都是那个三。哦哦。你们不要跟他说，已经很明白了，赶紧的吧，哎呀。崇伟，那这个怎么打理呢？打理起来非常简单，就一个星期投喂一次食物，但是喷水是每天两次的自动喷灌。哦，好漂亮，好漂亮。它这个是人工饲养的，它不是野外捉来的，就像宠物一样。对对对，这个宠物啊。对对对对。哦，你看这个雨冰蛙。哇，有它之后夏天没蚊子，哇，太好了。哇。哇，你看它腿好长，因为它整个的这个循环嘛，对，它一边出这个饲料，所以它的温度、湿度，包括它挖生长的环境都是非常原生态。这儿的人不多，对不对？像你是吧？我觉得我是非常特别的那个人，是不是？你觉得？对，所以说我觉得你非常值得珍惜，珍惜且尊重，不应该质疑它。没有没有，我觉得没什么可质疑的。不用猜了，就直接写名字，就写吧。啊，可以了。对啊。就他了。我们史上最快，史上最快选出伪装者，因为我们得到了两条线索。对，这两条线索如果还不是这个人的话，咱们导演组就没意思。欺人太甚，而且那个人在向我们这么疯狂的微笑是为什么啊？他们都在想，都在想。我们还是讨论一下，我们为什么要选他？对对，是不是一开始这个数字呢，是让我们就是很疑惑，很疑惑，因为那串数字是五六。43，对，我们一开始是认为是一个音符，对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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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，对，然后我们发现没有出现一首歌是这符合这个音符的，然后我们玩那个游戏又得到了另外一条线索，七个字就是你是风儿，我是沙，就说明这个是在唯一跟沙漠有关系。怎么样，同学们？没错 ，Oh my God。So clever！ 五、四，兄弟团会不会又迎来一次失败呢？
真相团今天会是什么样的结果？导演组音乐准备好没有？三，赢了吧？二，一，一。糊涂了，不是，就糊涂了，对不对？停！现在我们非常之愤怒，因为给的我们那个线索，第一个线索是五六五四三，跟大哥摆的那些姿势是一模一样的。五，这是五，然后六六六的是那个脸上遮了一半。五六五四三，最后三是驼峰。我跟你说，正确答案应该是在中位里的。你是风儿，我是沙嘛？是沙。好，各位，接下来我们来请今天真正的伪装者起立，起立！我就说了是他吧。我一开始我就说他像一个非常棒的群众演员。我们请陶老师来公布一下五六五四三是什么。好的英雄真不少，保卫家乡，保卫黄河，保卫华北，保卫全中国。黄河，黄河大合唱嘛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要公布本场的卧底。大家觉得卧底是谁？王一博啊。我跟你说，如果是王一博，他大获全胜，因为这挡着这个就是他，他说的是对啊，他一直在强调这个姿势，他摆的那个第一个姿势，感觉不像拍照，但是感觉像一个舞，对他摆了好几遍，对对对对，可以可以，对，我们当时怀疑任何人，一下就被这个全都带着，就是他了，无意思卧底，无意思卧底。如果真的是王一博，神了！不会又是前锋吧？花姐别变了，说满了是吗？所有人都有可能是韩哥，对不对？嗨，我觉得哥哥们里面没有，因为哥们里面没有，对，因为太明显了。如果有的话，反正不在我们这边。好，各位，揭晓最终答案的时刻到了，请今晚的卧底走到台中来，三、二、一、一。有请卧底到台中来。来，卧底。没有吗？忘了是吧？忘了是吧？不是，是这样，这个我有个想法哈。你有什么想法？你就是卧底，你有什么想法？你是卧底，都忘了自个是卧底。那我们要恭喜本场最后获胜方是导演组。